带上就是你们老爸带上就是这个土的土的买了两个的技术不错呀老懒大概不买了不买了老板了杨哥，杨哥，你弄过了，你在清仓间，你得玩去啊。麻烦你了，忙吗？那问题。杨哥，你那关。你搞的。买了，买了，买了。你搞的。麻烦你了。